你慢慢的下，慢点。姐，默默闹着要吃薯片，拉着我去给他买几包去。别去外面买了，大麦姐，默默要吃，我在家给他做。外面卖的添加剂太多了，我看就没有你不会做的。薯片你也能做啊？可以做那个很简单的，就土豆切成片儿，再一炸，然后我再用那个水果蔬菜做成的调味粉往上一撒就成了。你说薯片上面撒的那个调料，你自己也能自制啊？对啊，这样做的话就没有添加剂了，行不行，默默？还点头了。他主要想吃那个番茄味的薯片，这个能做吗？可以做。然后我今天再多给默默做几种口味的，青年味的呀，然后黄瓜味的呀，这些行不行？这么多种口味啊，宝贝啊！你别说小孩想吃了，叫你这样一说，我都想吃了。啊，那我现在去做去了哈。好，那我们在家等着吃小红阿姨做的好不好？小红阿姨给你做这么多口味啊，那我们上楼等着啦。哎，好，我做好我叫你们。好，小红厉害着呢。像从来没有试过往受过伤，还像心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我要在看它最远的地方。要想薯片做出来好吃，咱们得先用水给它泡一下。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。咱们做个青年味的，然后现在往里面挤点柠檬。像太阳。咱们先让它泡一会儿。然后现在来做一下黄瓜味和番茄味的调料。你比谁都还了解我内心的渴望，比表面来得多。所以当我跌断翅膀的时候，你不负我，但陪我却忍痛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舞足蹈聊梦想，像从来没有试过往受过伤，还相信敢飞就有天空。你看，熬成这种没有水分的样子就可以烘烤啦。最远的地方，披第一道曙光在肩膀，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。烤箱80度，烤1个小时就成了。到时候出来的时候，咱们再磨成粉就可以啦。土豆片炸之前得先焯一下水，记得不要焯太长时间，不然成土豆泥啦。再过一下凉水。咱们先让这个油温热一热，然后我们先把那个土豆片上的水分给它擦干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舞足蹈聊梦想，像从来没有试过往受过伤，还相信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我要在看的最远的地方。薯片已经全部都炸完了，咱们先来做个麻辣味的和烧烤味的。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要暖的像太阳。你是第一个发现我，越迷离越近，越是心里很多。所以当番茄味和黄瓜味都做好了，大家看一下是不是特别简单？没事的时候也可以自己在家里面做一下看看，很好吃的。大麦姐、爷爷奶奶下来吃薯片啦！哎呀，你看他一个手上拿一个，哪个味儿的好吃啊？都好吃，都好吃啊！我也长了2手，给伢年说。我也要黄瓜味。给你黄瓜味的，你喜欢吃这种烧烤味的，还是番茄味的，还是黄瓜味的？番茄味、黄瓜味。
都喜欢吃啊。那妈妈问你个问题哈，如果妈妈掉河里了，那你在岸边是吃烧烤味的薯片呢，还是吃黄瓜味的薯片呢？想救妈妈。哎呀，想救妈妈，我宝贝没上当啊。那是薯片重要还是妈妈重要？妈妈重要。可以可以。